50片，毕竟这仨加到一起还不到10块，不知道你怎么赚钱？价格在这里，质量在那里，便宜又好用。先说大家都离不开的粉扑哈，说实话，这东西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买，我一搜的测评，便宜的贵的都吃粉男友。好吧，那我直接买最便宜的行了吧？这么你大概150片才23块5，就算我用一次就扔，我都要扔5个月。它吃不吃粉，说实话我都无所谓，它能把粉底液拍匀不留边缘痕迹，我觉得就完全 OK 了。重点是它还怪好用的，干的时候你给它捏起来遮黑眼圈，湿水之后你听声。贼厚实，上底妆啥的也完全没有问题，不会有粉扑边界感。这是1毛5的粉扑做出来的效果。那你让我花大价钱买的这，像我这次出去玩，我用完就直接给它扔了，太爽了，再也不用担心它插在化妆包里面补臭了、发霉了怎么办呢？说到化妆纱，那肯定都知道动物毛的好，但是也是真的贵啊！网上随便一搜，一支20-30块钱要的吧？更别说那些套刷了，怎么都要300-400吧，里面还总有好几支是用不上的。但我就是那种既要又要的人呢。这5支我经常用的刷子，最贵的这一支只要7块钱，它们都是动物毛的哦。这里面我最喜欢的就是这把鼻子修容刷，它这个坡面的斜度刚好就是可以跟我的鼻子眼窝这个坡度刚刚好贴合，画鼻子简直不要太容易了。还有这2把就是我的最强眼妆 CP， 大的用来打底，小的用来加深，随随便便一搞眼妆就画出来了，画腮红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这2把扇形刷，一个画修容，一个画高光，这整个妆容就完成了。我是真太佩服我自己找便宜货的这个能力了。睫毛夹，我整个办公室姐妹哦，在这么一堆睫毛夹里面一顿试用之后，2块8的它脱颖而出。这个2块8，这个99，看着没什么区别，效果也没啥区别。它的这个弧度就很贴合亚洲人的眼型，像我这种比较肉的眼皮都不会被夹到。我这种短粗硬的睫毛也是一夹就飞上天。高层彩妆这个系列关关会一直更新，小伙伴们，如果你们有什么想看的便宜但是又怕踩雷的彩妆，直接艾特我，关关来帮你们测。